再加少许生抽，再加点胡椒粉，还有13香。所有的调味料一定要炒拌匀。胡萝卜炒到7、8分熟，咱们就可以停火了，不需要再炒了。如果说炒得太熟呢，咱们吃的口感就不好了。然后把咱们炒好的鸡蛋还有泡好的红薯粉一起倒进去，这个时候是不开火的，咱们直接在里面给它拌匀，加上一点芝麻香油，再次拌匀，馅料即可完成。拌匀以后直接盛出来，咱们盛出来之后一定要晾一晾，把它晾到温热的情况下，咱们再来包，咱们这样馅儿就制作完成。接着咱们来和水饺面，这里准备的是300克中筋面粉，加上2克盐，增加筋性，然后再加150克水。咱们今天用的是温水和面，温水和面它的松弛时间会缩短。